我爸都成你股东了，我怎么什么都不是啊？你们三个吃的是干股吗？真的？真的？还有我，必须有呀！哎，我现在攒到快10000了，到时候除了干股，尸骨我也可以投。哪有尸骨啊？我又没一下子做水里。啊，哎，淼淼，听说你最近直播赚钱了？哼，鱼有鱼路，虾有虾路，螺丝没路，只转轱辘。可以啊你。 一般一般，师姐第三。来，小妮子，火车好了。来，跟杯。一起来一个。苗苗，你真的赚了那么多钱啊？嗯，你没骗我们吧？哎，我骗你们干嘛呀？哎，你也开个直播吧，你这么漂亮，而且人又多才多艺的，粉丝肯定多，比我还红，信不信？我不开，开一个啊！你开一个吧，你要不会的话，我帮你弄，怎么样？ 苗苗，现在这种短平快的挣钱不靠谱。我还是想当演员。哎，行吧，你志向远大，我跟你比不了。苗苗，我们不一样，我的出身，我只能靠自己。我想带我妈妈离开江州，所以我必须很努力，很努力才可以。 邓小姐，上次那个卷子，你只错了1/3，艺考肯定没问题的。你看他都说你没问题了，加油！来，我终于及格了。